今天的中文环境，你会发现有两大恶流，第一是没有下限，第二是没有上限。什么叫没有下限呢？很多很多的网络烂梗，各种不知道哪里来的莫名其妙的词汇，什么老妞鸡你太美，慌的一批，对吧？种种的。又孔子说啊，不学诗无以言。为什么？因为诗在熏染我们的语言审美。语言是心灵的外化，语言失去了美感，那心灵呢？这个叫没有下限。没有上限就更可怕了。什么叫没有上限？出于糊弄人们的目的，粉饰太平的目的，随意去改变词汇的含义，操纵人心，这是恶啊。但是这个恶又很难被发现。比如说增长就叫增长，下降就叫下降，对吧？什么叫负增长啊？为了回避问题，造出种种的新词，什么代富人群、慢就业、结构性就业矛盾等等，还有什么恶意讨薪、恶意降价。我看你这个明显是恶意造词，是不是？要知道语言的一个重要功能就是传递社会运行状态的信号啊！明明一目了然的意思，你非要故弄玄虚，搞得面目全非，那会怎么样？那会导致这个信号会严重的失真。严重的失真，这个结果就是，当一个社会事实上可能已经是危机四伏的时候，我们还以为是天下太平。